非说我不去。我希望我们永生永世在一起。你能让我成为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，我就是你报复我爹的工具。姑妈，你我两家的血海深仇，我一刻都不敢忘。你这个杀人凶手，把我当成你手心里的俘虏，在羞辱我。你是我的人，我还没玩够，怎么能放开？接着拖，践踏我的尊严。这个孩子到底是谁的？跟你没关系。我敢，你个混蛋！来，你别以为我不敢。动手啊！原来你这么狠我。抖音。